同志们好，先提个问题呗，在家宝宝几岁了？有没有这么一种情况，经常咳嗽，而且没有季节性，一受风一受凉，一到幼儿园跟小朋友在一块儿，动不动就咳嗽了。我昨天还遇到这么一个患者啊，见我面，妈妈就跟我说张教授，你说我家这孩子到底咋了？我说孩子能咋吧？他说动不动就咳嗽呀，上2天幼儿园就回来了啊，1个星期上2天，请上3天假，然后在中间再歇上2天。我这个班怎么上呀？我说不是你的班怎么上的问题，而是你如何把宝宝不咳嗽了，让你放心的去上班的问题。那么为什么我们的孩子动不动就出现了咳嗽？今天解决这个问题。还记不记得我在中医基础理论当中给大家讲到肺的问题？肺主宣发，肺主肃降，肺主气司呼吸。还谈到了肺气既要向上，又要向外，又要向内，又要向下，但是它总体的是向下而沉降。先把这个理论点搞清楚了，那么咳嗽的问题自然而然的也就解决了。所以什么叫做咳嗽？请注意，中医当中讲到的咳嗽它是一个疾病，而西医里边把咳嗽当成了一个症状，因为在很多疾病当中它可以出现咳嗽这个症状。我今天讲到的是中医里边的咳嗽这个疾病，也就是说我们家的宝宝是以咳嗽为主要表现的这么一个疾病。有些人可能去做个细菌的培养，好着了。还有一些人讲说，我家这个孩子动不动就咳嗽，而且还没痰，去查个支原体，支原体检查也正常的了。当然也有部分家长最后医生建议去查个支原体，最后支原体阳性。支原体阳性怎么办？阿奇吗？红霉素吗？1周以后好了吗？这几个问号留给你来思考，我不思考。当然我知道为什么啊。所以我们这个以咳嗽为主要表现的这么一个疾病，从它的中医的病理机制上来讲，就叫做肺失去了它的宣降作用。为什么肺的宣降功能失职了？那还是感受了风邪、寒邪，是以风邪、寒邪为主的部分孩子可能有着燥邪。所以从这个疾病的主要的症状上来讲，它是以咳嗽为主，大多数孩子咳的是白痰啊，部分孩子可能咳出来的是黄色的痰液，但是黄色的痰液咳黄痰的这种经常咳嗽的孩子，咳黄痰的几率不大，基本上是咳的白痰啊。偶然间他有点咽喉部的发痒，但是咽喉部一般不会疼。这种咽喉部的发痒，孩子也不会告诉你的。孩子们牙科嘛，是不是？你经常问他说你咳嗽你还咋了？孩子说我也不知道，我就是感觉到难受啊。这是我们孩子经常说的话。经常领上个4、5岁的孩子来就诊的患者，基本上是妈妈或者爷爷奶奶在代诉，因为孩子没办法准确的告诉我们他的症状，所以个别孩子会有着咽喉部的发痒啊。那么我们可以见到什么？可以看到什么？部分孩子有着流涕，而这种涕常常是轻的，因为我们在给孩子在说话的过程当中，
医生在给孩子看病的时候，经常是逗着孩子在说话。有时候孩子，你能看到孩子这个鼻子里边，他有那种清晰的鼻气。偶然间你把那一抖，他一笑，还给你冒个泡泡出来呢。所以这个香我们是完全可以看得见的。所以从它的体上，我们当然就可以推测出，它即使有痰，也是白色的痰，因为它们都属于分泌物嘛。所以从邪气上来讲，还是主要的是以风寒之邪为重那么好了，问题症状搞明白了，请注意这个地方的咳嗽是动不动就咳嗽，但是它和季节没有明显的关系，和季节有了明显关系的那个咳嗽，我后边会去给大家讲到的，那是另外一个疾病那么既然它是肺的宣发肃降功能失职了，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办？肺气一定降下来，它为什么往外边咳？是降不下来而导致的嘛。所以在治疗的过程当中，从中医的角度上来讲，它的治疗那一定就叫做宣肺止咳宣肺止咳。用点啥药同志们，恐怕西药真的你找不下什么药，因为西药的好的药物是对症的治疗，你总不能每天让他吃甘草片吧？好像孩子也不能这样吃的你给他吃止咳糖浆，止咳糖浆里边是有糖的，有些孩子会越吃越严重的你再给他吃啥？川贝枇杷露，那可是清肺的，是治疗这个的，是治疗热性咳嗽的。所以我不建议我们的家长随随便便的到药店里边自行的给孩子去买药，因为中医看病它要讲究的是对症治疗。而我们在药店里边所见到的很多止咳的露止咳的水等等等等等等东西，说明书上会给你写的很详细，但是你很少去认真的去看。而有时候你到这个药店去买药的时候呢，那个卖药的业务员本身一不懂医，二不懂药理，但是他只懂得什么呢？只懂得可能我说句不应该说的话只懂得如何销售，如何拿提成。所以哪个药物的提成高，哪个药厂给予的他这个待遇高，就把哪个药卖给你了。从来没有站在我们家长或者孩子的角度上去替我们考虑。我偶然间去转一转药店，这种现象非常可怕，甚至有些药物是儿童的禁忌药，他也该给我们的孩子去吃。所以我不主张任何一个家长自行到药店去购买这些药物去使用，我只是善意的提醒，请您好自为之。那么遇到这种情况，经常性的咳嗽，中药怎么办？其实挺简单，而且效果非常好告诉大家几味药呗。首先，宣肺桔梗的宣肺作用很好桔梗的宣肺作用很好。甘草在止咳当中是必不可少的。我给大家讲过好多疾病的治疗，似乎我还没用过甘草。不是当医生就开甘草，该用必定用，没用处的地方一味也不和你多。当然甘草这个药物自古至今我们把它叫做国老啥叫国老何时老哪个方法里边都能用，什么疾病都能用。它又可以调和诸药，调和诸药，我这个药里边有一大堆子药，10几味20味药物，我在这把甘草放到里边去，你们各自都得听我的话，因为我是国老，所以这个名字是这样来的。但是在治疗咳嗽的过程当中，我们一定要用甘草。用什么样的甘草？生甘草，不用制的一定是用的生甘草。白钱这个也是必须用的，前胡，这2味药物合起来，2钱合起来，
是治疗咳嗽的一个对儿药。无论是寒性的咳嗽、热性的咳嗽、阴虚的咳嗽、内伤的咳嗽、外感的咳嗽，它通通的使用，通通的使用，啊，非常好的2味药物。大家还熟悉的一个药叫杏仁儿，啊，再来一味资源，啊，宽冬花，可以了。7味药可以了，6味药其实加了个甘草，啊，有人说那里边能不能用点麻黄？儿童我不主张用麻黄，因为麻黄它可以止咳，麻黄还可以平喘，但是麻黄的止咳也好和平喘也好，它主要是用的麻黄里边的一个有效成分，叫做麻黄碱。麻黄碱有着依赖性，大家都清楚，麻黄碱可以提取病毒的，啊，所以我不主张在儿科当中去使用麻黄，除非是万不得已，有一点奈何我们都不用，因为它还是有着一定的副作用。儿童无小事，所以把它叫宝宝，啊，这几味药物告诉大家剂量，以5岁的孩子为标准，7、8岁的孩子也用这个剂量就可以了。如果孩子2岁、3岁，你可以按照我这个剂量去给孩子去熬药，熬好以后呢，把它1天半的去喝。啊，所有的儿童服用药物不追求顿数，不讲究1天2次喝完或者3次喝完。孩子高兴了，喝上个10毫升到20毫升就可以了。这会儿给你哭，这会儿给你闹，不喝了，过一会儿他好起来了，再给他喝，这是个原则性的问题啊。在前面的感冒当中，我曾经讲到，所以所有的儿科的疾病，在服药的过程当中，按照我在感冒那个疾病当中所讲解的那个标准、那个要求去做就可以了。桔梗6克，甘草3克，白钱6克，前胡6克，杏仁3克，紫远6克，宽冬6克，简简单单就可以了。喝几天，3天5天，基本上把这个问题就解决掉了。多少钱一副药？8毛吧。可能1天不会超过3块钱，3、5天就好了。那么也就是说，基本上20块钱以内，把这个感冒就把它搞定。搞定是搞定，谁叫咱家孩子动不动就感冒啊，动不动就咳嗽？既然他动辄就咳嗽，那么一定和他本身的体质是有关系的。什么样的体质啊？我们把这种体质常常叫做气虚质，叫做气虚质。既然是气虚质了，那么我们一定要让这个孩子的体质好起来，体质好起来，这些疾病才能不发生。所以还存在一个什么呀？预防的问题。只要是讲到预防，毫无疑问，我的第一条标准就是锻炼。怎么样去锻炼？那你就选择孩子喜欢的锻炼方式。比如小姑娘，你可以让她去跳跳绳，是吧？你可以让她去丢丢沙包，对吧？你可以带她去爬爬山，你可以带她去走走路。如果是小男孩呢，你可以带他去打打球，你也可以带他去爬山。所有的孩子，不论男孩女孩，最好的一个锻炼方式，游泳。送到游泳馆里边，让教练教他如何去游泳。游泳不仅仅可以锻炼我们全身的骨骼和全身的肌肉成年人你都知道，你这2天不舒服，你可能还到按摩馆里边去按摩去呢。你在游泳的过程当中，用现在比较时髦的一个词叫做水疗法，是不是？在游的过程当中，那个水池子，这个水不断的对你的皮肤、对你的肌肉产生了冲击一样的作用，全身按摩，而且这个力道很均匀，那可比我们自己在那地方按摩还好。所以游泳是最能够改变人体体质的最好的一个锻炼的项目当然
建议是游泳馆当中的水温一定要适宜，因为我们是孩子，孩子的水温一定要比成年人那个池子当中的水温呢要略微高一点，还要求整个游泳池当中的空气必须是流通的，不能有着污浊之气，因为他是孩子。所以在选择游泳馆的时候，建议大家按照这个标准去选择啊。当然，第二一个预防的方法，那就是药物的预防，药物的干预。那么我们用的药物，中药类的这部分干预的药物呢，基本上都是国家食药总局所确定的药食同源类的药物，它既在中药当中，在中医里边既属于我们的中药的饮片，也属于可以食用的食物，所以它非常的安全，大家尽可放心使用。第一味药物是党参啊，产自于山西上党的人参，叫党参，它是健脾益气的啊。第二个药物是茯苓啊，茯苓本身是一种菌科类的，它就相当于我们吃的蘑菇、香菇这一类的东西，它是一种菌，所以它可以提高免疫的机能。白术一定是用的炒白术。当然，我们过去的按照白术本身的泡制方法有两种炒法，一个是用麦麸子去炒，就是过去农村磨面的时候，把面磨完了，剩下的那个壳，我们把它叫做麦麸子，用麦麸子去炒的。还有一种呢，就是用的我们黄土高原的黄土去炒的。啊，当然，今天可能在这个好多药店呢，或者说好多这个中药饮片的市场上呀，好多人没有严格的按照这种泡制方法去做，只是把白术炒黄了。啊，如果大家方便有条件，我建议你在药店当中去买生白术，把生白术买下以后，回到家里边，在砂锅里边把麦麸子和白术放到一块儿，在砂锅里边用小火去炒，最后炒到什么程度上？把那个白术的饮片炒黄了为原则啊。如果你要是用黄土去炒也可以，当然可能好多家长认为用这个黄土炒嘛不干净，根本不存在那么回事儿。黄土高原上的黄土略为一加工，本身就是一味药物啊。这是我第三个药，叫做白术。第四个药物山药，炒山药。哪儿的山药好？河南焦作的山药，叫做淮山药。它既不是我们在市场上见到的这么粗这么长的那种山药，也不是我们在市场上见到的这么细这么长的山药，它是专门药用的山药，叫做淮山啊。还可以用点什么？炒扁豆啊，然后再用点什么呢？陈皮。谈到陈皮，必须强调的是，我们有好多同志到这个季节，秋天这个季节买橘子吃，大橘子小橘子，买一大堆子橘子吃，橘子瓤子吃了，把橘子皮放到自己家阳台上阴干了，他经常泡着去喝水，说怎么这个东西可以健脾，可以化痰等等等等。错了，大错而特错了，那不叫陈皮，那只能叫橘子皮，橘子皮是破气的。要怎么办？放置多长时间？1年以上。还有一些同志不懂这个道理，说我在那个药店买的那个陈皮啊，看见那种苍白色的可难看了，是不是放的坏了？你看我家那陈皮切下来切成丝儿，就是金黄色的，一条一条的，不懂了吧？陈皮一定要放的陈了，为啥叫陈皮？放的陈了的东西，隔年的一定要放置到1年以上。放置到1年以上的橘子皮
它叫做理气的；如果新鲜的橘子皮，当然它就是破气的，截然不同。啊，再用点什么呢？再用一点大家都知道的，杀了鸡以后，鸡那个胃里边、鸡胗子里边包的那层黄色的那一层皮儿，我们把它叫做鸡内金。鸡内金健脾消食的效果非常好啊，药店里边可以买下，菜市场上杀鸡的地方也可以买下啊。怎么用？当然你在药店要去买下，我就不说了啊。你要是自己去配的话，在菜市场上杀鸡的地方买下，一个一个的把它拿回来，拿回来以后洗干净，晾干了，干干的了。最后把它放到砂锅里边去炒，炒黄了，能够闻到那种特殊的蛋白质的那种香味儿就可以了。你可不敢炒到焦了，炒成糊味儿可就不行了，一定要让它散发出那种特有的香味儿来，恰到好处。告诉大家剂量，还是以5岁的孩子为例啊，党参6克，茯苓9克，炒白术6克，山药可以多用一点10克，扁豆可以多用一点10克，陈皮3克。如果是自己去买鸡内金1枚啊，如果是在药店去买3克，我建议大家自己去买，因为这样回来以后你自己去加工，效果会更好的。而鸡内金，如果说你是自己去买回来的，你按照刚才我所讲到的那个方法去备制啊，或者你有时候这个砂锅，在农村当中过去啊，也有用砂锅备的，也有人呢在瓦片上面去备的，这效果都会很好的。前提是把它备到什么程度上呢？泛黄了，能够闻到那种芳香的气味就可以了。这个时候你把它从锅里边拿出来以后，把它研成粉，1个鸡内金研成1份，1个鸡内金研成1份，1天给孩子冲的喝1个，把这些药汤喝2次，喝3次，喝4、5次。每次喝的时候呢，你可以把那个鸡内金药熬好了以后，把那个鸡内金那个粉趁着锅里边熬出来那个药，热药，把那个鸡内金粉倒到里边去，搅一搅。每一次喝的时候一定要把它搅一搅，因为它不完全溶解，是这个意思。而鸡内金冲服效果是最好的，冲服鸡内金的效果要远远高于把鸡内金和其他的药物放到一块去熬的效果啊。我们小时候经常这样喝呢，啊，效果很好。好了，这是1天的剂量，大家可以发现这里边像什么一样啊？像熬的八宝粥一样，是不是？既有着山药，又有着扁豆，很多豆子，所以整个这个药熬下来一点怪味都没有。再加上鸡内金有着芳香的气味，真的就和我们炒下来的炒面一样的味道。口感非常好，孩子也非常喜欢。我估计你这一气子，你说你准备让他喝10毫升，他可能10毫升不过瘾，他可能会喝20、30，把这半碗拿上都可以喝掉的，完全没有问题。好了，还是那句话，祝咱们的宝宝健健康康的、茁茁壮壮的成长，谢谢。